谈多少时间好一些？应该很好的，是的。现在基本上没有什么感觉，是吧？有，我现在感觉往上痰多。有气管炎吗？气管炎没有。你这个有痰是什么时间开始有的？一直有，2小时都有。这白天现在轻一些，就是晚上睡着以后，哎，他这有痰。哦，小的时候都有是吧？那没问题。你告诉我，现在睡觉怎么样？要比以前好多了。来，趁车让我看一下来。哎，吃饭可以看。你看咱们的病号，来正常了，正常了。看咱们的病号怎么样？我就感觉我是有精神分裂症。为什么有这种想法？我感觉我精神不太集中。哎呀，女孩子46岁了，更年期快到了。对于女同志来说，46岁想的问题多呀，容易哭啊，心里烦躁啊，这是很正常的。女同志都要过这一关，不是什么精神分裂症哪来的问题？按中医上讲，本身肝病啊。肝主输血，它是有输血情志的，所以凡是肝病病人的情志都不是太好，这跟他的病情有关系，不是什么大的问题。没事，这一次他都会明显的减轻了这一次的痛。可以。记得点赞关注。